在我牌以上打烂了1368个球，问你怕不怕？今天二号神秘人终于约我了，大家还记得不？前一段时间那个一号神秘人，然后中间已经隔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今天终于等到了这个二号，他已经在里边摆好这个擂台了。走，咱们今天看一看这个厉不厉害。走。Hello。嗯。哎，大哥，不理我的。哎，大哥你好。是不是今天您约我过来的那个二号神秘人就是你是吧？对的，今天我来一台都已经摆好了，就等着你。哦，那怎么称呼您呢？人称大力神。哦，我叫我大力出奇制，在我牌以上打烂了1368个球，问你怕不怕？哦，好害怕，好怕，好怕。但是我既然来都来了，那也得跟您打一下呀，今天对吧？那是不是我今天如果把你打赢了，你们终极大 boss 就出来了吗？还早呢，打赢我再说吧。但是我今天必须要把你拿上。好，别废话，来吧。那我就来跟你学习一下了，大力神先生。好吧，那我们来打一场了。这里是我的主场，你先开打。好的，欢迎学习啊。今天我大力神让你。